晚上也咳，白天。本来昨天白天之前就白天不怎么咳的，然后昨天可能着凉了，加上吃了零食，今天起来很咳。也是断断续续都半个月了吧？对啊。他本身体质就比较虚弱，正处于一个恢复期，体内的痰湿还没有排完，脾胃功能还没有恢复。这个时候一吹风一受冷，邪气容易进去，容易引起痰湿重新复发，就会重新咳嗽咳痰。之前本来白天不咳了，昨天可能吹空调他又踢被子了。来，你看看好吗？先看好吗？就是好的。是点湿气进去了。着凉了。他这种情况非常常见，因为大部分孩子属于一个脾胃虚弱的，尤其在感冒恢复期的时候，脾胃是最差的一个时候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注意，不要反复受凉了。今天早上给他喂了一勺那个枇杷糖浆，没用。之前那次也就半个月之前也是淋了雨着凉了。还是淋了雨了。它是属于受凉所导致的，属于一个寒咳。枇杷止咳糖浆它是不对症的。我给他用的方子主要是小青龙打理去治疗，因为它是受寒的，有寒饮聚在肺里面，咳那种白稀痰，晚上咳为主，流清鼻涕，舌苔比较淡白，所以用了一些干姜、细辛、五味子。然后后续我交代这个孩子一定要保暖，不要反复受寒的，一定要注意好饮食，不要吃冰的，然后空调吹的话，你要注意不要受寒，这样子他咳嗽就不会反复。